次相同，狩猎之前呼吸成节奏，山谷会隐忍着生命的脉搏，音乐诞生在自然之中，声音就是生存的理由。尼罗河畔3000年前，古埃及的琴弦发光，神与王在乐声之间，音乐成为神圣的桥梁。祭典之中节奏稳定，抒情流动如时间延伸，声音不只是娱乐的光，是信仰与权力的象征。爱情海风1200年前，古希里的弦音出现，诗人吟唱着人思辨，里拉丁伴随理性的语言。音乐与知识一起诞生，节奏成为秩序的象征，在剧场与学院之间，旋律开始建构文明。华夏大地2000年前，山水之间一张古琴，不是为了让世界听见，而是让心慢慢安静。指尖滑动，时间变慢，声音回到生命的原点，音乐成为修行的路，天地与人合而为一，从远古到王朝，从信仰到思考，声音带着人类走过文明的轨道。每一段历史都有一种音调，每一件乐器都是文化的记忆。18世纪欧洲城市，钢琴开始改变音乐形式，黑白键上秩序建立，旋律与和声精准控制，作曲家用声音书写，让情感变得可以理解，音乐进入理性的世界，艺术开始被完整表现。19世纪欧洲街头，吉他声音开始流动，从宫廷走向人群之中，音乐变得自由而温柔，在西班牙与拉丁土地，节奏带着情感前进，简单的弦说着故事，每一段都是人生的声音。20世纪美国城市，爵士乐在
事。